开玩笑吗？这翻来干什么？这哪个翻来了？那 CPU 都自己都摘了，你翻来让我很开心哦。这个整服了这个机器。我个的！但是它这个洞明显是洞挖错了。CPU 飞线，只要是修手机来说的话，都是最简单的。找到了，这老牛，差点 CPU 给它搞冒烟了。找半天找不到它的那个断线的位置，还好我胆子比较大啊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点，然后飞根线盘个圈结束 ，Come on。这师傅，这个线怎么没人教吗？好 ，1、2、3、4，基本上3秒搞定。就是这一个点和这个点和这个点是一对的啊，其他的都是没问题的。你不要看我挖得很暴力，来 ，Come on baby， 我的这个动作就是眼看着这个 CPU 就要报废，实际它就是修好了。这种反差感就是这么的猛。来 ，Come on， 走，组织，看啊，接地，457、457、432、436，然后看通段 ，OK，good。是不是看上去非常的暴力？马上这个 CPU 要死在我手里了，结果修好了，简不简单？哎，不要只看我只扭了一个小揪揪哦，没有盘汉盘啊。所以呢，但是它可以用啊，它可以用，就这个。能开，但板里有漏电好像，玻璃碎了吧 ？OK， 开了，屏也是坏了，不显示，开了不显示 ，OI 了，有 ，OK， 那么现在不显示的原因是这一根啊。这一根我飞线的地方没直上吸，开玩笑吗？这一根 OA 了，啊，地 good， 真的是没直吸吗？服了，给他100分。哎呦，他就是这个点没直上吸哦。喂，我就说吧，怎么那个点的位置好熟悉，是我飞线的地方，结果没直上吸，应该是他当没用的给夹掉了。这剧情搞了100分，然后这个也有我们的一半原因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这个线小揪揪放的太短了。当然，我为什么要把小揪揪放这么短呢？因为它前面小揪揪上面还有个焊盘，小揪揪上面有一个焊盘，就是被这个胶给包裹住了。来，再走一趟，开机 ，Go Go Go，OK， 12.6毫安。那这一次再把 CPU 装上的话，那肯定它就是显示了。而且现在我们发现单板的电流100%的 OK 哦。好，这个点现在很完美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点像不像焊盘没修过的？然后我们现在卡上去，这个时候要是装上去再无权大再不显示，那就不是直吸的问题了，那就是我飞的线的问题了。但是我飞的线刚才测组织了，组织是威力good的，一点毛病没有。好，365，那么这一个角的组织现在370、380、380，那这上面刚才全测的都有啊。OK， 那么现在这个机器显示了吗？漂亮，搞定。好了啊，修复完成。